迎回来，热线追踪。三国时代风起云涌，乱世出英雄，也捉弄红颜的命运。曹操的儿子曹植曾经写过一篇《洛神赋》，相传曹植有一天经过洛水，突然想起了中国神话里头伏羲氏的女儿在洛水溺死，死后化身为美丽的洛神。他悲从中来，想到了自己的大嫂，就是曹丕的妻子甄宓，因为宫廷斗争惨死的故事。于是呢，写出了这篇文章，要来纪念这位绝世美女。甄宓是曹丕的妻子，曹丕怀疑妻子跟弟弟曹植有私情，竟然纵容其他的后妃把甄宓给害死了。曹丕对弟弟更是怀恨在心，而且相当嫉妒他的才气，要求他七步之内要写出一首诗，否则处死。曹植于是写出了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的千古名句。接下来我们带大家来看看这位传奇女子悲剧的一生。江南有二乔，河北甄宓俏，难道这个就是所谓的美人魔力？这个宓妃啊，指的就是这个曹植的嫂子嫂嫂哈，也就是这个甄后，很多人都把她称为叫做甄宓，也有人称为她是甄洛。东汉末年群雄争霸，河北甄宓和江南的大小乔在当时并列为倾城美女。相传美艳动人的甄宓让乱世枭雄曹操、曹魏大帝曹丕，还有旷世奇才曹植都拜倒裙下。在历史上的记载呢，因为甄夫人的确是非常的貌美，所以比较夸张的说法是说呢，比她大数十岁的曹操神往向之，而比她小五岁的曹丕得道之，而比她更小的曹植是与她神游之。相传《洛神赋》中唯美字句就是曹植用来描述袁绍情妇甄宓的美貌绝伦，而他和甄宓相互欣赏又不能公开的一段情，至今仍然为后人津津乐道。据说呢，后来曹植还写了一首赋叫《感甄赋》，就是说他呢爱慕这个甄氏，那借用洛神这个甄妃的一个形象来抒发他爱慕甄氏的一种心情。曹魏明帝，也就是这个曹睿呢，下令把这个《感甄赋》改为《洛神赋》。那为什么要改呢？就是因为觉得说，我的叔叔爱慕我的妈妈，这话传出去可不得了吧？糟了糟了糟了，援军战败，袁熙已经撤军了，守城的将领也都弃城投降，邺城完了。东汉末年，壁垒分明的曹操与袁绍两大阵营在官渡爆发大战，袁绍全军覆没，曹操也对袁绍媳妇，也就是袁熙太太甄宓，惊为天人的美貌很着迷，但却被儿子曹丕捷足先登，上门抢美。后来呢，这个邺城被这个曹丕攻陷，所以呢，曹丕是早就仰慕甄夫人的美色，因此呢，直接冲到了袁熙的家中。这个时候的甄夫人正值22岁的花样年华。甄宓不求投生，只求你放过我一家人，我死而无憾。当时闯入袁家的曹丕见到甄宓，马上神魂颠倒，甄宓逃过一劫，却也被曹丕抢作为妻子。结果一抬头惊为天人，哇，好漂亮的一个女生，虽然后来发现说她年纪比她大，可是因为她太漂亮，所以她就跑去跟她的这个父亲，也就是曹操来请求说，是不是可以把这个女孩子就嫁给他。这个儿子都已经开口哈，那只好就顺着他的意哈，就娶了这个甄后为他的正妻。曾经是曹家世仇，袁家的媳妇甄宓深知自己因为美貌才成为曹丕夫人，得以苟全性命，于是鼓励曹丕广求贤女绵延后代。你看看这孩子，我的孩子。子桓的孩儿抓的是金印，替他取名为睿，取其睿智之意，
等他将来长大成人，可以掌管万民福祉。甄宓为曹丕生下龙子，却不能保证坐稳后座。西元220年，曹操病逝，曹丕破汉献帝禅位，废汉自立成为魏文帝。郭女王就经常，扮演一个角色，就是辅佐曹丕，去斗当时他的这个弟弟曹植，因为他们很有可能，就是变成了这个王位的继承人嘛，所以在继承人斗争里面呢，曹丕是斗赢了，但他除了靠他的谋士之外，最重要的是旁边还有个郭女王在帮他做一些献计的工作。曹丕称帝后，改元皇初，国号魏，史称曹魏，称曹丕为魏文帝。恭迎皇上万岁万万岁，太后娘娘、皇后娘娘、罗妃娘娘，千岁千千岁。曹丕登上大位，却迟迟不肯决定皇后宝座人选，就是因为曹丕另一位妻子郭女王不断从中作梗。不行，房舍下人、珠宝财帛，你郭女王可以全拿走，只有皇后之位，你休要妄想。女王以为福晋你淡泊名利、高风亮节，原来权力当前，也不是一样恋战名位不放。到了现在你还不了解我，我一定要当上皇后，只有这样，瑞儿才可以当上太子。其实甄夫人可能是一个比较安于现实的人，她觉得自己已经生了一儿一女，儿子呢将来就可以承继帝位，所以她不需要在后宫呢工于心计的来做一些争斗。那么没想到这个郭女王呢，为了夺取这个后冠，而不惜呢动手杀了这个甄夫人。恭迎皇后娘娘。下三分，魏蜀三国鼎立，文帝曹丕其后迁都洛阳。曹丕在位7年驾崩，谥号文皇帝，传位于太子曹睿，史称魏明帝。郭女王登太后之位，说这个甄宓的这个坏话，所以后来甄宓就慢慢的就是失宠了。曹丕又认为甄宓跟这个曹植有一些特殊的这个关系。郭女王用尽心机，不断逢迎曹丕，得到宠爱，登上大位。加上魏明帝曹睿究竟是不是曹丕亲骨肉的身世之谜，也让曹丕和甄宓的嫌隙越大。这郭女王就放出风声，说啊，曹睿就是曹丕的长子，曹睿8个月就生了，魏足月啊。是不是甄妃早就已经怀孕了才嫁给曹丕呢，才生下小孩呢？哇，这个是最可怕的说法，因为这完全动摇了她作为皇后的可能性。皇上，洞房之夜我确实是清清白白，你应该最清楚的。朕当然已经喝醉，欲加之罪何患无辞，臣妾却是问心无愧。怎么，你还有良心吗？朕怀疑瑞儿并非朕所生。勃然大怒的曹丕最后不念过往的夫妻之情，肯逼甄宓服毒自杀。郭女王没有生小孩，结果甄后有生了一个小孩，就是后来的魏明帝。那女孩子嫉妒心一起就很容易这个所谓最毒妇人心就是这样，然后就跟曹丕讲讲话三几句话，曹丕就很生气。你看曹丕生气，生气到什么时候？是让他自尽。皇后，皇上赐酒。本宫知道。郭女王诡计得逞之后，生怕甄宓死后会向阎罗王告状，便对甄宓遗体动手脚，将他长发披面，一糠塞口。死的时候，嘴巴被塞满了糠，然后头发被扯开来绑在脸上，叫他无面目见人，死得很惨。到你大殓之日，我就会用米糠塞住你的嘴，让你没有机会向阎王告状，再用你的乌发盖面，让你没有颜面见其他人。郭
魔女王登上宝座，天真的以为和甄宓的女人战争打得神不知鬼不觉，却没想到甄宓的儿子魏明帝不断追究母亲的死因，还以相同手段报复郭女王。哀家已经是久病缠身，生不如死，求皇上命太医为哀家了此残杀。朕一向效义，昏明太医尽力为母后治病，务求为母后续命。总之，母后生要与病魔为伍，死会得到米糠塞口，让你有口难言，乱发覆灭，让你没脸见人。以病之道，还施彼身。有了儿子魏明帝曹睿以牙还牙的报复行动，不知能否安慰甄宓冤魂。但自古以来有句话说，红颜薄命，甄宓坎坷的惨死或许就是最残酷的写照。休息一下，我们要带大家来看看这位史上最长寿的皇后，活了84岁的西汉王政君，如何在暗潮汹涌的宫廷斗争里头明哲保身，稳坐大位。马上回来。